大家好，我是食品药物管理司司长吴秀梅。台湾疫情已经渐渐稳定，为了要让民众恢复正常的生活，国内也开始推行防疫新生活运动。去餐厅用餐的时阵，爱保持卫生习惯。若是大阵人斗阵食饭，爱甲联络的方式留予餐厅做记录。用餐前后爱正确洗手，保持双手的卫生。野菜请用公用的匙甲汤匙。餐厅方面爱照时消毒桌啊。菜单甲餐厅内环境，杜绝料理食品爱挂嘴暗、手食洗，这嘛是保持食品卫生安全的重点。最后提醒你，若有感冒、拍咳嗽，就赶紧去看医生，好好休困。大家斗阵做好防疫生活，嘛会当兼顾着舒适的生活。欢迎收看《大时代外侠》。今天是5月13号，礼拜三。今天台股是下跌，涨了哈，涨58点。昨天是跌133点。但是老师，你车票跟昨天一样，我说这两天我们都没动作啊。想要买呢，找到标的了，可是没有好的价位，很难呐。啊、你说老师啊，昨天哦，你若去买恒大，你看80几块，你看今日搁100块，搁涨停了呢，哈。如果这边买了，明天是要停损，后天是要停损，那就先不要买嘛。啊，我不知道你懂不懂我的意思啊，哈。如果你这边介入某一档股票，或是买一些股票的价位不合理。会造成你明天后天套牢甚至要停损的状况，那你就先不要动作嘛。你看到、这个情势走到这边其实也有点很神奇啊。昨天美股跌了400多点，对不对？道琼大跌，费城半导体大跌，纳斯达克大跌，尤其是他们的银行股大跌哦，包含什么美国银行、摩根大通银行，包含富国银行，全部都大跌哦。结果呢？台股今天是开低走高，台股今天是开低走高呢，而且开还没有开很低，那才厉害。所以我说这个盘很明显的没叫气刚来啊。那一样哦，早上我也是跟我朋友在聊天，说这个盘好像跌不下去。然后他跟我讲什么？他说：“因为早上这个新闻出来，中共8月份要军演，其实他们常常在军演。他说要夺岛东沙，哦，那东沙是我们的吗？听说还是我们的啦。那么东沙群岛、南沙群岛、南沙群岛还有太平岛在那边。为什么今天硬撑上来？因为这个消息出来民进党的北宋，所以就是大家就爱国情心就大爆发，你知道吗？就把股票全部买上来。好，不管外资昨天卖了250亿，今天又卖了40几亿，快50亿，不管，就是把股票拱上来。因为下礼拜也要520嘛。可是你要去想，这盘在这里，你不觉得有点诡异吗？我是小声怕怕啦。你看啊、先不管今天的大盘怎么样，你看这个盘走到这里，对，那原本我认为这边是拉高之后震荡，拉高之后还要震荡，它震不下来就马上停住了，然后在这边盘，这很容易技术面会出现一个背离、背离之后没有量价齐扬上去、就是量价齐扬往下，所以、你要特别，这边我觉得要特别小心的。这边我觉得
它没有来回摆荡的话，变成就要特别小心了。那我也知道我的会员朋友在这两天也在攻击我什么，我说这两天我们动作比较少，哦，老师也是在观望而已，会员就拼命骂说什么啊，老师我跟你说了，你这样很不认真啊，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哦，这我也都接受了，因为事实上我们就没有再去大买哪个标股嘛，没有嘛，啊，其他投顾老师在那边拼命啊追啊杀啊，对不对？哦，你看二月底多少人去买国巨华新科，只有我在那边跟你讲说我卖了，哦，国巨我卖了，哦，华新科我卖了，哦，我卖康控了，哦，你看我都卖哦，就后来三月份暴跌，只有我没事，只有我没事啊，只有我的会员没事啊，其他投顾的会员全部断头，跳楼的跳楼，被追缴的追缴，我也不知道三月以后会大跌啊，而且跌这么惨，你忘了这一段吗？这一段在跌的时候，有时候一开盘，很多股票一开盘就全部跌停了，欸，这跌到最后的时候，欸，跌到那一天三月十九号那一天，有700多家的股票跌停板，欸，而且还是收盘跌停板。你到底知不知道这股市是怎么样的情况，而不是告诉我说，老师我跟你说了，你看随便找一只啊，我们随便找一只，哦，那个基本面还不错就看看，欸，其实我现在也是进退维谷，我们手上也不是完全没有股票，也是有股票，但是有时候你要特别注意，哦，我不买股票我有时候在等，我 等一下 看他的财报怎么样嘛，对不对？那我还是要告诉你，我做老师16年了，为何我们常常在等待好的买点，因为我会去估算，会去做功课说这家公司到底值多少钱，因为我希望我每次都赢。你可以接受你就来找我，你不可以接受你没关系，你就自己买，哦啊，反正到时候闯了祸再打电话问一下老师说，老师啊，我现在停损输多少了，哦啊，要不要停损啊，因为你改背嘛，对不对？当你知道说盘跌到这边的时候，那一天收盘731家股票跌停板，你知道这一段日子有多少股票是每天开盘就跌停板的吗？每天平均都两三百家的股票跌停板呢，投资朋友你忘记了对不对？现在涨上来你就觉得说，哦啊，怎么样怎么样，早知道，哦，我3月19号就大买。有时候股票不是这样，金融市场也不是这样的，哦，我还是觉得说有时候我们该讲的要讲啊，你如果认为说我们讲的不好或是怎么样，基本上台面上有100多个老师，我没有什么意见，哦，啊，你自己看着办，反正你也都在参考，对不对？我看好你也不见得要买啊，对不对？我跟你讲6514瑞特啊，为什么大陆现在华为在发展 5G 的自驾车，对不对？那它必须得结合物联网的技术，造成那个什么车子跟车子的车联网，那车联网的部分的话要什么，车子跟车子之间要相通的晶片，我问你 要不要有天线接收 5G 的天线，这个商机有多大你知不知道？所以很多东西是你只看眼前有没有涨停板，但是我们知道的是后面它有很多订单准备要把它全部产能包下来的嘛，对不对？反正股票都卖不出去的时候，再来说啊，我跟你说啦，我有够衰啦，老师我都追在最高点啦，啊，现在要怎么啦，啊，我现在就要死了。你看我，哦，今天全部都弹上来了，恒大涨停，宝林富锦喷出，对不对？台康生又涨停板了，对不对？康纳香昨天跌停板，今天又爬起来了，那你又觉得无所谓了吗？你又觉得无所谓，那你无所谓就无所谓啊。我还是建议你，就是反正你也有眼睛在看，是不是高档你自己追清楚，哦，希望你不要是最后一只老鼠。那最后一只老鼠套在天上，那也没办法，
其实我阿贤，我能做的也只是叫你逢高卖，我也没叫你去放空啊。哦，事实是安怎，你家己要清楚啦吼。可以买的时候，叫你买的时候，你是什么样的态度在看我？反正日后你就知道了嘛，对不对？不套你散户套谁啊？对，所以我跟你讲哦，这两三天我们动作比较少哦，我还是要跟你讲，会员你能听就听进去。为何我们常常等待好的买点？因为我想要每次赢。我跟其他老师不一样，哦，我跟其他老师不太一样，就这样。哦，5G 的基地台到底网通是不是确定的？你要看整个产业它的个股，包含大型股、龙头股、小型股、指标股，他们所有的业绩有没有上来，这样你就很清楚了。哦，昨天我是没有分析到统芯，今天统芯惊险的守住了，那守住了以后，今天之后要站上150才会安全。哦，才会安全。昨天我节目来不及讲嘛，昨天是跌破颈线了，它颈线就在141，短线的颈线就在141，这很明显哦。你如果说啊，老师啊，我学技术分析怎么样？我就跟你讲，就这样吧，141嘛，对不对？141跌破之后，昨天跌破嘛，那今天站回，那 OK 嘛？因为外资本来在卖的，这两天转买超了嘛。啊，转买超你要特别注意哦。你要看投信嘛，投信在这边做介入之后，到这边买了1000多张，他有没有卖嘛？如果没有卖，打下来，空方做反击之后打下来，外资买超，投信没有卖，那么筹码归谁？筹码就是归大户，是法人在主导，不是观众朋友。你像前面涨这一波的时候，很多很多投顾老师都说他的统芯啊，最近他们都说他们都不没有了，最近他们都说他们没有了，也都不讲了。那我告诉你哦，现在全市场包含网络、包含广播，全市场只有我还在分析统芯。如果明天过后统芯上去了，抱歉哦。你记得跳出来说句公道话，只有阿贤讲对，哦，你必须得跳出来讲一句公道话，只有阿贤讲对哦，只有阿贤不离不弃，买进，投信低档买了1388张嘛，就这样嘛，就很简单嘛。你可以注意看哦，我讲的绝对是事实，我不用去看其他老师的节目，我就知道今天没有任何一个老师台面上台面下的有证照没证照通通都一样，没有任何一个老师在分析统芯。但是我告诉你，你必须得做一个见证，如果明后天他开始上去了，你必须得跳出来帮我做一个见证，只有我不离不弃，因为我知道到底为什么它涨。然后再来，如果你手上现在有统芯的，等一下我们要进广告，拨一通电话进来，你不管你买在哪里，哦，你还是要知道什么时候卖嘛，你跟着我们一起卖，哦，你跟助理登记一下，说我有统芯几张，我叫什么名字，哦，啊，老师电视上讲的，你就哦，我留个电话，哦，助理小姐，麻烦你，到时候你们老师走的时候，哦，我怕节目没看到，哎，帮我们通知一声，哦，感恩，自己口气好一点，你跟他登记，哦，你照我的话下去讲就没错，哦，那时间关系，我们先进广告后下半场更精彩。
守护台湾，守护家园。最艰难的时刻，我们永远与你同在。188防疫专案，帮助您守护你的财富。营业投顾守护专线02-81-3366，81-3366。投资这条道路是孤独的，投资这条道路是辛苦的。静心思考，20年来坚守专业与热忱似乎不够，总想着能为投资者多做些什么。你们就是我们的支柱，你们就是我们的动力。用心去关心每一个股市投资者，鼎业投顾全心照顾。02-85113366。帮您避开投资陷阱，制胜关键，鼎业专业操盘团队为您掌握。鼎业投顾02-85113366。妈妈是一个超级顺风耳，能听到天花板壁癌水泥快剥落的声音。姐姐的移形换位越来越熟练了。爸爸也练成失传已久的凌波微步。不要再撑了，快拨打1999下去，为了无重建，简单、快速、有奖励。欢迎你再回来现场，投资朋友，这盘啊，我上半场跟你解释的过了，有点诡异啦哈。那当然说，老师，那雅股今天也都是蛮诡异，因为其实你稍微看了一下哦，大陆股市上证也是开低走高，哦，这没有话讲啦哈。那日本指数也是开低走高，但是它也不至于收红嘛，哦。那我是个人觉得啦，这盘有点人工盘啦，哦。人力在后面控制嘛，因为下礼拜就520了，然后加上这两天新闻又在报说什么共军要去打我们的什么东沙，其实哦，我们要讲句实在话，以现在台湾的国力、台湾的战力来讲，要守住哦台澎金马就已经很辛苦了。好，啊那个丢掉的话哦，其实万一啦哦，我不是唱衰啦哦，万一如果真的丢掉的话。这也不能怪蔡政府啦，哦，我跟你讲实在，这也不能怪蔡政府啦，哦，啊，为什么？因为蔡政府搞一个纾困案，搞到大家天怒人怨嘛，所以我也觉得他们的能力也没有很强到哪里去啦，我是觉得说甘苦人尽这多啦，哦，那真的如果说要搞成这样的话，其实你说什么，大家都在吵说什么什么。韩国瑜做的好不好啊？怎么样？要不要罢免？那其实我们也管不到，因为那是高雄人自己决定嘛，对不对？啊，反正他被罢免掉了以后，哦，希望高雄你们可以选出更好的人出来，哦，啊，如果还是那些哈，哦，那些选出那种咖出来的话，我也觉得，哼哼，那也是你们的选择啊，那不然呢，对不对？那也是你们的选择啊，恭喜你们，希望你们发大财啊。那我们能做什么？有时候我们在看新闻的时候，我们也会看啊，你看那某大学的那个副教授在那边匹配给我，把人家大陆人修理的乱七八糟，然后之后出来道歉个几句，然后说怎么样怎么样。其实你就是想要红嘛，我跟你讲，他那种人就是想要红而已啦。从头到尾哦，我跟你讲，台湾是一个自由的社会，有言论自由。你在你的课堂上怎么样去羞辱你的学生啊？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只要不涉及人身攻击，哦，他们还真的拿你没皮条，干嘛道歉？你很明显的你就是要什么不想当教授了，想要从政嘛，对不对？然后出来道个歉之后，你要你带走你就不要道歉嘛，那道了歉之后又在找立委什么来出来替你发声啊？怎么样怎么样，其实我跟你讲，从头到尾他就是想要红而已，我直接说那个是要红而已，
就像有一些网红 YouTuber 在网络上面啊，没什么人气嘛，就是表演什么、跟人家格斗啊，被人家打半死那种也有啊，被人家当豆沙包这样扁啊也是有啊。那他为什么？他是要点大家的点阅率嘛，就是大家给他按个赞而已嘛。哦，那我跟你讲，我不需要啦，我跟你讲，我不需要。哦，我不需要去跟你赌说哈、哦，老师啊，这么多涨停板的股票，那么来给你抽解啊，咱会员嘛不离这呀哈，啊，那么来给你抽解啊，讲一句难听的，这啊我们这样子哈、哦，老师生意会更好，少来这一套了，你不要害我。我跟你讲，如果今天买了不会赚钱，明后天要找机会停损的时候，这样的操作我是先不要。哦，这种好好的建议就留给你自己哦。鸿海啊，早上公布说 4.2 块，我是不太清楚你听有没有听懂他的意思，平常他都是7月底发，这一次听说要到10月中才发，我不知道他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啊。 4.2 是不错啦，但是我跟你讲，现在是七字头，那我是跟你说，如果六字头，那我跟你说就超值啦。我没有跟你说一定会跌到六字头，我是跟你讲说现在78块嘛，对不对？78块我就不会下去买啊。如果来六字头甚至六字头以下五字头，我跟你讲，我就会下来买，因为我们老师也可以买嘛，我只是买了要申报，跟金管会申报，跟乱七八糟的单位申报嘛，对不对？哦，反正我们投顾老师都不是人，买来我就跟他除息，因为 4.2 算一算，银行定存才多少，这个 OK 嘛，对啊。但是我还是跟你讲，因为今天很多人在网络上问我说，老师啊，我鸿海可不可以买来存股啊？我说如果六字头会比较好一点，是超值、哦、你听清楚我的话、哦、我没有说他要跌到六字头，我说如果来六字头的话，这样就超值啊。希望你听得懂，你不要说、哦、老师你到底讲什么意思。哎，我讲的意思很清楚啊、哦哦、我讲的意思很清楚，你不要什么模棱两可又给我乱解读，说什么我攻击他们公司，我都没有、哦、我说如果是我的话，如果来六字头，那我就觉得超值，那超值的情况下我就会投资、哦、那个时候我就来存股啊。现在78、哦、不可能，抱歉 sorry 这个价格 sorry I'm sorry、哦、中打123啦、啊、今天还是走高啦。那外资昨天买了369张，投信买了139张，哎，法人是一路买。买这种股票、哦、反而哦，会员不是很认同，这是投信在这边一直买，中继整理完了，他在这边才开始买，因为他知道营收开始出来。然后呢，外资呢是沿路买，哦，沿路买。啊，奇怪啊，外资也买，投信也买，就代表观众朋友你没有嘛？你股票卖出来，让人收起啊！好，所以有些东西我点到这样，这样就好了。你去看我说什么啊？五月八号123创新高，五月六号120块创新高，五月五号115块创新高，五月14号114块创新高，四月30号113块创新高。4月29号112创新高，然后整个人说啊，一直为什么一直创新高啊？其实我是在等132而已嘛，我就是在看技术面，我就是在等132而已嘛，到底要过还是不过而已啊，就这样而已啊。你不能说啊，这创新高我们都不能介绍啊，事实上我们买的是不是这样一路上来，你也自己也很清楚啊，对不对？那你今天如果说啊，站在老师的立场，当然觉得它会继续涨。可是如果说你涨到这个阶段了，对不对？那我今天还叫新的会员加码，然后来去帮旧会员抬轿，那你有没有觉得这种老师跟畜生一样？我不知道、哦、旧会员怎么看我，我无所谓哦。你看那新会员，哦，如果你今天才加入我们会员。我今天一大早发给你说，我们今天重打，我们旧会员一路大赚，赚翻了，今天创新高，我们请新会员市价再加码。你觉得发这种扣讯是不是跟畜生一样？
因为他不把这些新进来的会员当人嘛，当会员嘛，对不对？只是为了这些旧会员的利益多赚一点，叫新会员下去抬轿，你觉得这样这种老师跟畜生一样嘛，对不对？我是觉得这样像畜生一样，我是没有说其他老师在做一些畜生的行为，我没有这样做，我没有这样讲哦，哦，但是你其实去了解，事实上我们同行很多人就是做这种动作嘛，那这样做对吗？那如果不对，那是不是这档股票就是等旧会员都获利走了之后，我们新会员这两天进来的再一起来买新的？那你觉得我这种老师对不对？好，你可以认同我啊，你可以在网络上面骂我啊，我无所谓啊，我看太多了啦。但是你要特别注意，我们在看的是什么？做老师要有良心呢，我不是收你回完钱而已，我要长长久久，我要跟你配合，你要跟我配合好。华新科昨天偷偷跌破200，今天又站回200，它到底值多少钱？你们到底有没有做功课？我再一次跟你讲，你们到底有没有做功课？什么价格才可以买？你去想一下，会员你自己去看一下，我们之前买在哪里？卖掉了，我就跟你讲卖掉了。可是它到底值多少？要去想。瑞特这种股票，就是等华为的5G 自驾车发酵。我们明天见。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教育 AI